喊动算挺奇迈，大批粉丝齐聚旗山，举办奇美大团结活动。绿营声称将动员超过韩国与美农场2倍的人数。这边的这个姐妹朋友们，他们其实是因为感觉到说这个韩国瑜的气势我们怎么可以让这些比方说造假的新闻不断的在流窜，所以他们其实看了恐怕也是蛮气的。绿营呼吁，与其滑手机看僵尸账号，不如到现场看真人说真话。姐妹她们自发性从北中南号召粉丝包车南下挺奇迈，一早抢下摇滚区。因为我们要来看陈其迈，然后挺他。你叫偌济啦？我们一包一台游览车，我们自己没有23个。陈其迈的旗山造势主轴是客家族群，也有农民出席力挺，一大早就来抢摇滚区。规个台湾government也各用这间输就对啦，规个台湾都无啊。以后免算啦。场边也有人卖起竞选小物募款，有人一口气就买了好几样。买这个，我要甲阮这个岛加油，我要甲上加油啊！我要台湾人袂使用便宜的，你知影无？我来你讲。陈其迈铁粉宣誓，一人揪100人，动员200辆游览车，输人不输阵，要在今晚一起挤爆造势晚会。三立县许贵雅、黄大丰、柯宁总报道。